吃腻了平淡的早餐，让普普通通的面条变身香脆煎饼，唤醒早晨满满活力。准备食材：面条、黄瓜、鸡蛋、鲜虾。虾，剥出虾仁，剁成虾蓉。碗中敲入鸡蛋，放入虾蓉，搅拌均匀。黄瓜切丁，鲜面沸水入锅，煮熟后捞出，拌入芝麻油，防止粘连。热锅冷油，下虾头熬制后捞出，放入面条压平，浇入蛋液，放黄瓜丁，翻面，撒葱花、五香粉、白芝麻，美味继承。金黄焦香，内里绵软，嘴角都能溢出幸福。